笑风烛，烟淡柳疏，点点角色如何催人踟蹰？日斜影孤，回看身后路，可有谁曾与我同赴？天地云吹，何处人环顾？如是问这烟火能否都入骨？我自抽刀，放肆向天怒，不惧先战，却战于虎，何必谁记住？长风吹破尘无数，又添了几笔黄沙藏诗书。遥遥人间起着鼓，愿望以热血出山河。你怎么了？这是什么？别碰我！芙蓉花开了流血，问问是谁的青葱岁月？险峰险月续写，日日夜夜，见他为誓约一场霜雪。棋子蹉跎，一如是风月。自思来相去终无解，残月倾诉离别，满地倾泻，恍如又回到昨夜。缘分难续，相思成旧迹，满腹爱意，梦里诉与你，梦中细细，还未入心底，片刻已无处去寻觅。一字一句，执念化木易，多风梢去，一腔的情意，我对月叹息。你遭遇了什么，我不得而知。可年少时你曾与我温暖，如今我亦将守在你身边。外面冷，屋里真暖和呀。不请自来。上次没有介绍完，老白，你要是不喜欢喊我夜雨，可以喊我的小名阿雨。没兴趣。听着听着就习惯了，就像我喊你老白，你好像也能接受。老白，你这人呢，虽然看着冷漠，但心思比谁都重。我若是对你真的有恶意，你怎会让我进得了你身呢？而我明明知道你的弱点，却没有趁机去伤害你。要换做其他人，我早就废了他的手脚筋，然后用我自己的方式绑在身边了。那你也得有那个本事。对了，伊春楼那位老板娘跟你关系不一般吧？她对你很重要吗？你要是敢伤她，我必杀你。那你真是想多了。我要杀的是灵鬼阁的人。至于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女人，我不感兴趣，除非她拦了我的路。
你要杀人，我要救人，我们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你想救被灵鬼阁盯上的人，就得杀人。你是江湖曾经名震天下的不良帅，你杀过多少人，应该比谁都清楚。我早已不是当年的不良帅。过去可不是说抛就能抛的，江湖有些东西已经落在你身上了，是甩不掉的。你到底是谁？我们以前见过吗？我是阿宇啊，其他都不重要。如果你我之间有什么恩怨，冲我来，别耍花样，伤及无辜。哎呦，老白，你真是冤枉我了！难得做一件好事，反倒做错了。放心，你可是能帮我调来灵鬼阁的饵啊！我非但不想杀你，更要护你周全。待够了吗？赶紧滚！送你了。记住，阿宇。你还是不肯说姬娘在哪儿吗？你问我1000遍，我也还是那句，我不知道。贱骨头！继续打。是。姐姐，恐怕乳娘这次不能再留在你身边了。蓉儿真乖。怎么回事？总觉得心神不宁。乳娘也走了一段时间了，怎么还没回来？莫不是出了什么事？姐姐，你也在想乳娘姐姐吗？对啊，蓉儿，要不姐姐去把乳娘姐姐接回来？蓉儿也要一起去。蓉儿就不去了，蓉儿先吃饭，然后等江湖叔叔砍柴回来，你告诉江湖叔叔，锅里有给他熬的药膳，一定要盯着他喝掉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姐姐，你一定要快点回来哦。姐姐知道，蓉儿在家里乖乖等姐姐。
就是前2天发生的事儿。听说伊春楼那些姑娘们都被林鬼阁的抓了。我也听说了啊，据说林鬼阁的人十分凶恶，看来他们难逃一死呀。是啊，凶多吉少啊。这玉儿找到了。这不是金娘姐姐的吗？怎么会在这里呀？江叔，江叔，你回来啦！七娘呢？他说他去找如娘姐姐了，让我在家乖乖等你。先吃饭，在家等我。各式各样的面具啦，乖乖。老白，真巧啊！你是来打探消息的吗？要我帮你吗？我们很熟吗？我小名都告诉你了，咱俩还不熟啊？罢了，旁门左道的事情还是我比较在行。比如，你要打听的人究竟落在谁的手里？还有林鬼阁，不如咱俩互助。你有办法？多的是，学着点儿。泥泞中阴谋变的谎言困出了缘，爱与恨拉扯间的死结碎于你的肩，园中梨花凋谢一地恩怨，心事不知不觉越演越烈，若是虔诚的忘却，只留眷恋。用鸳鸯鼓把你我相连，冬夜里你在经典，这一场虚幻的天能否就一线？